那就是等于这个徐晓东就等于是传统武术一个搅屎棍嘛。但是我不认为传统武术打不了徐晓东，谩骂中国武术，我觉得不对，那不就是炒作吗？我叫周鸿春，今年48岁，70年生人。我是北斗太极拳俱乐部法人，也是北斗太极拳传人。放开，不要拘谨啊！我从小喜欢武术，大早呢跟着父亲还有这个父亲单位的叔叔那么一块练拳。开始练拳的时候，我7天能耗一双鞋，那个鞋底都磨破了。这是个裸圈来，这是个金刚刀对拳，这个裸圈来，再往下进攻一下，是吧？因为我喜欢武术嘛，那当时当了武警啊，因为觉着武警是练拳的嘛，这个练擒拿格斗的嘛，小时候就奔着这个目的去的。然后战友们呢介绍我去这个天坛去学这个太极拳，所以说我接触太极拳是1989年开始。我退伍以后分在建行，开始是分在保卫上。后来又学别的，又学业务。那个时候还有保卫，那个时候不是专业的保安，现在是专业的保安。那个时候每次出去就挎枪，啊，有持枪证，我们有公用持枪证。身体右转，身体左转，然后别动，不准动啊！转身，起就行了啊！敲。我们北斗太极拳呢，是以李经武传陈武史太极拳为蓝本，然后呢练法上呢由我师父以及各位同门的这种修润，形成现在这么一种独特的一种练法，我们称它为北斗太极拳。我们的练法呢是强调的是这个融会贯通，圆润穿润自然。哎呦，你也没说一声，我准备准备这个走龙行虎步。现在就是等于这个徐晓东就等于是传统武术一个搅屎棍嘛，但是我不认为传统武术这个打不了徐晓东，只不过是有很多人他都笑笑拉倒了。你就是我还冲冲把人家累累冲倒了，那么你就那么叫嚣，谩骂中国武术，我觉得不对。不是人家有知道他说人家不行嘛，说非要找这个陈小旺，陈小旺他连了就多少了。70多了吧，你怎么跟他打？那么人家陈小旺说了，那么孙武可以去打你啊，那么还有他其他徒弟可以跟你打，那他又不行，那不就是炒作吗？如果徐晓东跟你打的话，你能打吗？我觉得能打，这点我很自信。